稍微的风雨是已经比较小了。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大翔购物中心。那目前的话，可以看到美食街是非常的多人，不管是哪一家店，都是排了满满的人潮，因为都是挤进来想要来这边来用餐。那我们来进行稍早访问。我们要点一个餐厅要60分，后果太久了，没有办法。他怎么会选这边？怎么没有选？因为这边空间比较大，对，然后有比较多的选择。我们可能看外面的没什么风雨啊，很多小朋友在家也无聊，就带他们出来走一走。那今天来这边，我觉得说人特别的多吗？有感觉到，车位不太好找。那刚才在找吃饭的这个顾客。也是蛮难找，但是还好运气还不错啦，就是刚好有人理他就可以过来坐。然后可以听到是非常多的亲子家庭都是有来到这边用餐，因为是觉得说把握难得的台风假，而且因为现在外面的风雨也的确比较少，但是因为现在大家都是挤进来这个百货公司，也的确现在里面的人潮是比较多，但是还是要呼吁观众朋友们，没有事情还是待在家里比较安全。那以上就是目前的现场最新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